大家好，我是戴眼镜拿着话筒的阿拉斯加边天。今天说的是漫威宇宙第2部电影《无敌浩克》。就像铁人被翻译为钢铁侠，浩克在国内一般被叫做绿巨人，以下简称为绿胖。绿胖是一名科学家，在一次实验事故中被伽马射线照射产生了变异，从此以后只要心跳加速，就会变成一只力大无穷、到处搞破坏的怪物，再也不能和女朋友李小花过没羞没臊的幸福生活了。而女朋友的爸爸李建国是军方的将军，奉命捉拿绿胖，提取他体内的变异物质，用来制造跟绿胖一样的怪物作为军事武器。绿胖从此开始亡命天涯，躲避政府的追捕。看到这里，可能有人会说，怎么跟我看过的绿巨人不太一样？其实李安在03年也拍过一版绿巨人，主要剧情讲的就是绿胖获得超能力的过程。小时候的绿胖被自己的父亲做了基因改造，长大后意外照射到了伽马射线，从而激活了变身成绿巨人的能力。但这部电影并不属于漫威宇宙，是环球影业买了绿巨人的版权后拍摄的。今天给大家说的这部无敌浩克才是我们漫威爸爸的亲儿子。这天绿胖在一个小工厂里打工，不小心划破了手指，还有变异成分的血液随着工厂生产的饮料来到美国，被万年酱油老李头喝下。建国将军收到消息，顺藤摸瓜找到了绿胖躲藏的工厂，于是派了手下去抓。这时候绿胖还浑然不觉地跟网友蓝博士一起研究怎么除去自己这一激动就会变大变粗的毛病。很快老丈人的手下就找了过来，而广坤是这伙人当中的老大，本以为绿胖只是一个普通人，非常自信的围追堵截了半天，结果被变身后的绿胖吊打，自己的手下惨遭团灭。要说广坤也是枚倔强的 boy， 打输了不服气，还想再找绿胖单挑。在建国将军的怂恿下，他也注射了强化血清。为什么要说也呢？因为这个血清其实是美国队长同款。再回到绿胖这边，蓝博士需要那次导致绿胖变身的实验数据，于是绿胖潜入了自己原来工作的实验室。具体的潜入方法非常复杂，首先伪装成送外卖的，然后用一块披萨贿赂看门大爷，然后就进去了。你们这个地方的安保也太随便了吧！顺便一提，这个看门大爷就是老版绿巨人的扮演者。绿胖发现实验室里所有关于自己的资料都被清空，无奈之下只能回到暂时借住的地方，居然看见了女朋友李小花，和她新一任男朋友。绿胖心里这个憋屈啊，老子叫绿胖，难道就一定要被绿吗？人家不要面子啊！遭遇双重打击的绿胖失意的走在大雨中，而开车的李小花仅凭一个背影就认出了绿胖，两个人紧紧抱在了一起。情深深雨蒙蒙，世界只在你眼中。这就叫人尿不串台了。没想到绿胖的那次实验数据，李小花居然有备份。俩人正要带着资料去找蓝博士，建国将军也带着广坤和一大堆小弟赶到，又一次围追堵截，成功让绿胖再次变身。在强行让小弟送了一波人头以后，强化后的广坤终于上场，居然拖住了绿胖。建国将军趁机使用秘密武器声波攻击，然而没有什么危机是女朋友一声爱的呼唤解决不了的。在女朋友的激励下，绿胖站起来，用手上的铁片切开了声波放射器，还一脚把广坤踢上了8级上坛。这下建国将军一点招没有了，只能眼睁睁的看着自己女儿被拐。绿胖和李小花去找蓝博士，因为怕挤地铁导致绿胖情绪失控，所以两人选择了打的。两个人终于找到了蓝博士，蓝博士把自己的独家秘制配方注入了绿胖体内，居然真的成功把绿胖变回了普通人。大家还没来得及庆祝，建国将军又一次上线，你他妈是属狗皮膏药的吧？这次建国将军让手下用麻醉药麻醉了绿胖，但是既然有这么实用的方法，为什么上次不用呢？建国将军连绿胖带女儿一起弄上了飞机，正飞着呢，突然接到手下报告说绿胖正在街上大杀特杀。建国将军看了一眼旁边的绿胖，啥意思？还买1送1啊？原来那个怪物不是绿胖，而是广坤。广坤想拥有跟绿胖一样的力量，于是逼着蓝博士把从绿胖血液中提取出来的物质注入到自己体内，因为他之前还注射过强化血清，2种强化物混合在一起产生了变异，于是他变强了，也变秃了。发现没有？漫威电影的 BOSS 80%都是秃子。秃头广坤继承了自己人类时的好战属性，开始在街上大肆破坏，打建国将军的部队就跟切菜似的。绿胖说：“你那帮子废物小弟顶个蛋用啊！现在也就我能对付这个秃头怪物。”虽然绿胖也不确定自己还会不会变身，但还是毅然决然的从飞机上跳了下去。好吧，虽然慢了点，但绿胖还是成功变身从洞里爬了出来。秃头广坤算是强化版的绿胖，所以绿胖根本打不过。飞机上的建国将军就开火助攻，广坤表示很生气，这不是逼着我打飞机吗？绿胖一看我媳妇儿还在飞机上呢，于是也扑了上来。在一顿拉扯过后，飞机紧急迫降。好在建国将军和李小花没事，但绿胖却被广坤死死压制住。这时候飞机的燃料开始泄漏，眼看就要爆炸，李小花危在旦夕。前面说过，没有什么危机是女朋友一声爱的呼唤解决不了的。绿胖看着李小花突然开了挂，挣脱了广坤的控制，一巴掌就把爆炸的火焰给扇灭了。广坤也不知道从哪抽出一根大铁链子，非要跟绿胖玩捆绑。他们绿胖可不是那种人，何况自己女朋友还在眼前看着呢。在真爱的加持下，绿胖抢过铁链，轻松反杀。大战结束，然而只要心率过快就会变身的绿胖，注定无法和女朋友过上没羞没臊的幸福生活，所以他不舍得看了李小花一眼，然后选择继续逃亡。故事的最后，绿胖躲在一个与世隔绝的深山老林里，似乎已经慢慢学会了如何控制体内的这股洪荒之力。片尾彩蛋，建国将军在酒吧喝闷酒，西装革履的妮妮闪亮登场。妮妮说超级士兵血清实验不靠谱，毕竟是我爹那个时代玩的了。还告诉建国将军，我们正在组织一个联盟。不用我说，你们也知道，这个我们指的就是妮妮和上一部彩蛋里露脸的神盾局局长，而这个联盟就是大名鼎鼎的复仇者联盟。今天的无敌浩克就说到这里，下周的钢铁侠2咱们不见不散，拜了个拜。